上吉阿乌说道，莱拉病倒在即，康的车子就在这时坏掉了。他好不容易请了个修车师傅来搞定车子的问题，这样出门什么的才方便吗？康特最近心情挺复杂的，感觉他有点烦了，老是得找人帮忙，也不知道他会不会就这么放弃了，不再继续折腾这事了。康特也不喜欢自己现在这种迷茫的状态，他觉得生活中好像少了点激情，不确定自己还能不能撑下去。他每天都挺郁闷的，可能他妈妈也早就看出来了，总是在工地上等他回去。自从阿祖法被赶走之后，他就没再动过盖房子的念头。他以前总念叨着要盖个房子好过冬，现在突然不急了，大概是因为他想要的已经到手了吧。他妈妈想盖个大房子，光靠他们几个人肯定是不够的，有些活还得请专业的建筑师傅来干。阿吴这段时间进口了很多伊朗的椰枣，真的很好吃，不是很甜，口感绵密，不粘牙，老人小孩都爱吃。吃椰枣可以促进肠什么道消化，降低心什么脏风险，还可以让骨什么骼更健康。一包有500克，一斤那么重，价值只要28.8块就能带回家。阿吴建议喜欢吃伊朗椰枣或者想尝试的姐姐阿姨们拍两包，因为两包是最划算的，只要48块钱，有2斤重。这么好的产品，阿吴真的很用心推荐给你们，喜欢的可以去阿吴橱窗看看。您可以通过点击我头像下方的商品橱窗找到椰枣。姐姐阿姨们，您到哪买都是买，在阿吴这里可以保证正品，阿吴给你们做服务真的很不错。现在这个重担的落到康特肩上了，这里的活得由他来搞定。他妈妈岁数大了，体力也跟不上，不可能把积蓄全用光，还得留点点养老呢。虽然他妈妈手里还是有点钱的，毕竟他们家以前还算富裕，但总得省着点用。可他妈妈老是在康特面前喊穷，康特自己倒真是没什么私房钱，有的钱都掏出来了。阿祖法这人挺大方的，没钱的时候他会把自己打工挣的钱都拿出来，不像他妈妈那样把钱藏起来。他对康特是真心的好，但现在看来，康特可能还没意识到这份真心的可贵。最近康特和老者的女儿走得挺近，他们之间有没有什么，咱们还得慢慢看。如果康特真有什么想法，他的行为迟早会暴露出来的。康特带着莱拉到了他家门口，发现门锁了，他也没钥匙，又不敢带着孩子在那儿干等，没办法，康特只能带着他们再找个地方。他们在路上买了些吃的，因为已经好几天没好好吃过一顿饭了。康特停下车，拿出了食物，他们就在路边吃了顿简单的午餐。讲真，康特这段时间都没怎么正经吃过饭。阿吴橱窗有黄芪霜，有椰枣，有椰枣是伊朗的，是阿祖法家的，还有全是99块、29块、28块、9.9块的活动商品，快去看看吧。